Oh my god！ 接盖的 New Expert 跟 The New Ultra 是专为大马大风天气设计的，从上到下都有防风的结构。上方的标们，我们加了抗风压的轨道，在抢风的时候，它可以稳定面料的受力，避免布料过度膨胀而脱轨。左右的 Winlock Area 是采用 Interlock 的设计，我们不用螺丝，风越大反而卡得更紧，盖呢就不会被风吹到爆开。这个呢就是我们独家 AluJip 2合1 Aluminium 的拉链槽，它够硬，太阳晒久了不会开口，大风时还可以稳稳的夹住布料，减少脱轨的问题。再加上里面是油性的塑料，可以减少拉链的摩擦和拉扯，让布料上卸的手更加顺滑。底部的 Bottom Bar， 先讲的 New Expert， 为了要让 Bottom Bar 更强更抗风，我们设计了 Dual Frame 的结构，中间接了一道加强筋，这样就可以抗风抗弯曲。如果是 The New Ultra 的话就不一样，因为呢它专门是要拿来应付超宽尺寸高楼环境的，所以 Bottom Bar 一定要更强。我们就设计了 Tri-Frame 3重结构，体积更大，里面呢还添加了方管来抗风抗弯曲。所以你看同样是9米宽，把风一来，普通的很明显已经是弯了 ，But 我们的 The New Ultra 还是平平稳稳。室外帘是365天装在外面的，能抗风非常重要。抗风的设计如果没有做好，就算你用最贵的布也是一样会被扯破，会被脱轨。Zip 盖的全新设计就是要让你在大风大雨的时候还可以安心的用。室外帘不是便宜的东西，但是如果你买对就非常好用。关注我，下一个影片我会说你我们的室外帘怎样做到真正的耐用。